迎收看电玩宅速配的梦想新大陆全攻略，相信各位大多一定都已经看完先前两支的游戏报道了，然而今天我们又要来更深入来带大家认识这款作品。不管是家族系统、宠物还是捏脸及职业攻略，在这里我们全部详细讲给你听，准备好了吗？那我们就开始咯。你是否也想过有一天可以和朋友一起包座小岛，养殖放牧、种菜盖房子，还可以去朋友家投菜互动？然而这些事情都可以在梦想新大陆中一一实现。玩家们能够在游戏中尽情享受安逸休闲的家园时光，还可以与好友一起在星空下泡温泉，共享流星雨，体验拥抱、搓背，种种怦然心动的一瞬间。这么棒的社交内容，你怎么能够错过呢？与市面上大家常见的 MMORPG 不同，在游戏中，玩家们不仅可以驯服陆海空三种不同类型的宠物与坐骑，像是凶悍威猛的以太霸王龙，俏皮可爱的鲁鲁与皮皮来当作自己的宠物，还能特别自定它们的大小，甚至是染色，随心所欲自由 DIY 自己的萌宠。光是能够打造出宇宙不同的宠物这点，你是否就能感受到梦想新大陆特别的过人之处呢？赶紧捏出一只属于你自己的宠物，让它陪你一起自由上山下海吧。有看过先前影片的观众朋友一定也都知道，游戏中的战斗系统绝对也是值得拿出来再跟大家详细介绍的一点。全景显示的天气变换系统将游戏的战略维度更上一层楼，360度全方位零死角的精彩视野，绝不让你错过每个紧张时刻，带给你前所未有的爽快战斗体验。看到这个华丽的战斗画面，你还不来游戏里试试吗？在介绍职业之前，当然还是要来跟各位提一下游戏最重要的捏脸系统。在梦想新大陆可以自由的自定形象，从发型、发色、肤色、妆容到衣服的颜色都可以自由的搭配，喜欢什么风格都由自己决定。虽然听起来可能跟其他游戏的功能有些相似，但相信各位如果真的到游戏里面去体验一轮，那超庞大的自定内容绝对可以让各位捏出其他游戏没办法捏出的效果哦。梦想新大陆的六大职业分别来自不同文明，这些各具特色的超强职业将在游戏内供玩家自由挑选。首先先来跟大家介绍喜欢暴力输出玩家的首选，单体伤害高的银武。银武角色是来自阿加尔塔的沉默武士，擅长运用多种形态的斩击进行连续攻击，每次最高可造成敌人70%的物理伤害，让所有敌人都闻风丧胆。如果喜欢玩近战和单体爆发的玩家，银武绝对是你最佳选择。星芒是位能够施展大范围法术攻击的虔诚祭司，他来自幽深海域亚特兰帝国，拥有神秘的法杖，掌握蓝海之力，每次施展法术皆能给予范围内的敌人极高的魔法伤害，同时还能在战斗中召唤石头人助阵，是游戏当中刷怪最快的职业，喜欢大范围魔法攻击的玩家不妨可以考虑看看。擅长回旋镖的优雅杀手风雨，想必会是很多想秀的玩家们的首选。这位来自黄金国的致命杀手，使用回旋镖攻击时，战斗场面将瞬间化为优雅舞台，必要时还能给予对手致命一击，反而有一种当刺客的感觉。接下来要跟大家介绍的是远距离爱好者的福音光宇，他在游戏中就是一位百步穿杨、身手矫健的弓箭手，使用轻便的弓箭便能够准确的命中目标，在队伍中还有提升队友 buff 的能力，同时担任队伍中的重要打手，是属于操作易上手的角色，新手玩家可以优先考虑。拥有控场能力的乐师幻月，使用的是精巧的骨笛来控制敌人行动能力，借此能够让队友给予敌人致命一击，是不可或缺的辅助角色。想要成为队伍中被队友依赖的存在吗？那么选择幻月这个职业就对啦。最后一来跟大家介绍的是游戏中的坦克角色神域，拥有坚强肉盾的神域，除了操作简单、拥有血厚的机体之外，其次在队伍中还能担任治疗队友的辅助角色，
这样能坦能补的存在，非常适合喜欢组队的新手玩家前来选择哟。以上就是本次电玩宅速配的全攻略影片介绍，不知看完之后你是否还意犹未尽呢？那就别犹豫啦，马上拿起手机打下关键字，把它下载下来，亲自体验，一起跟着我们电玩宅速配进到游戏中，感受梦想新大陆独特的魅力之处吧。